好，那么上午的议程大概我们进行到了一半，那我们现在也再次希望大家以热烈的掌声感谢本次大会的战略合作伙伴华为以及钻石赞助商 Solana、飞书、尼尔以及其他的合作伙伴。其实昨天演讲上已经提到，从2018年开始，清华大学计算机系操作系统课程开始用 Rust 语言编写 OS 内核，也陆续开发了兼容 Linux 的 R-Core 系统和兼容 Zcoin 的微内核 Zcore 系统。那么，而 MAD-FS 呢，则是一个用 Rust 语言编写的分布式突发缓冲文件系统，它专为极致性而生。下面我们有请清华大学的王润基为大家详细介绍2Core Rust 操作系统内核的探索，加 MAD-FS 小巧精悍的丰富式文件系统。大家掌声有请。大家好，非常高兴今天终于有机会能够跟Rust 中文社区的朋友们来分享我们清华大学在使用 Rust 语言做的一些工作。首先是关于操作系统部分，这个 R-Core 可能很多朋友已经听说过了。那么我先简单做个自我介绍。我叫王润基，是来自清华大学计算机系的研究生。目前在高性能所读硕士2年级。然后这张图片是我的微信头像，下面是我的网名和一些就是社交媒体平台的账号啊。然后我是2017年开始接触 Rust 的，然后在2018年开始用 Rust 写这个操作系统。可以说 Rust 语言是引领我走入计算机系统世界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因为它让你写这个系统，造轮子都变得非常的变成一种非常优雅的享受，所以就后来愈发觉得这个沉迷其中欲罢不能的感觉。好，然后简单介绍一下我们 R-Core 这个项目，它是一个用Rust 编写的小型操作系统内核，然后目前已经支持了4个主流的指令集，分别是 x86、64、ARM64、RISC-V 以及 MIPS。然后它是兼容 Linux 的，兼容 Linux 系统调用，所以能够运行原生的 Linux 的程序。这个项目最早起源是在2018年，在2018年我们清华操作系统课上面，它是作为一个课程设计。然后到目前为止，经过了2年左右的发展吧，其实R-Core 已经变成了一个系列了，就它已经诞生了很多的子项目，所以然后相关的我们探索出来的成果也开始陆续的应用到了这个教学和科研当中。此外呢，就是我们还希望以这个建设开源社区的方式来继续推广我们这个项目，或者说推广这个 Rust 语言以及操作系统的教学工作。那么我们应该是国内高校最早的吃螃蟹的案例，这个吃螃蟹可以一语双关嘛。另外就是说不谦虚的讲，我感觉 R-Core 这个社区应该是国内继这个 PingCAF、TiKV 这个社区之后，应该是规模第2大的开源的 Rust 的社区，就从这个参与的这个人数上来讲。好，这张图简单描述一下我们 R-Core 从一开始到现在的一个时间线。在2018年之前，清华操作系统课是用一个叫做 MuleCore 的教学操作系统，它是传统的 C 语言编写的，然后也继承和借鉴了国外一些高校的操作系统实验。那么从2018年开始，我们最早是我就用 Rust 语言把这个 MuleCore 重新写了一遍，然后当时随便起了一个名字，就叫 Rust OS 啊。然后后来其实在18年的时候就已经支持了这个三种指令集。那么到19年的时候，这个项目被正式的重新命名叫做 R-Core 啊。然后这一年呢，我们把它从一个小型的教学操作系统改造了一下，改造成了一个支持能够跑 Linux 程序的一个看上去还
那个比较靠谱的一个项目了，然后也为它实现了更多的功能。那么到今年2020年的时候，我们又对它做了第3轮的改进，或者叫迭代。我们又尝试用 Rust 重新写了另一个操作系统，它叫做 Zircon， 它是那个 Google 就是那个 Fuchsia 系统里面的一个微内核。然后这次重写之后，我们基本上是用它这个微内核的思路来把我们整个操作系统的设计从底到上整个重新那个又捋了一遍。那么当然我们明年还有一个计划，就是会有一个坑叫做 A Core，这个大概是说可能我们希望挖掘这个 Rust 里面最新的那个 async 语法的特性，来做一个探索这个异步机制，来做一个可能跟之前操作系统完全不一样的这么一个东西。那么其实回顾我们之前3年的工作吧，我们经历了大概3轮的迭代。那么第1轮的时候基本上是在模仿，因为我们都是初学 Rust， 其实不太清楚到底 Rust 该怎么写，所以我们一方面是模仿别人是怎么写 Rust 的，另外是模仿这个操作系统该怎么写。然后到了第2代的时候，更多的我们就对这个 Rust 到底该怎么写操作系统有了一个更深入的理解。所以到第3代的时候，也就是今年，它其实是一个叫做整合，就是在 Zcore 这个项目中，基本上把我们到目前为止积累下来的 Rust 写操作系统的所有的经验，或者叫做最优的实践，全部都集中在了 Zcore 这个项目当中。那么前3代基本上还是在我用自己话说叫在山寨系统。第1代是山寨自己，第2代山寨 Linux， 第3代是山寨这个 Zircon。那么明年的话，到第4代我们可能会有一些创新性方面的探索。好，那么时间回到2018年啊，就是当时为什么想用 Rust 来写这个系统呢？其实一个非常主观的原因就是我自己认为 C 语言这个太垃圾了，就这么说，就是C 语言写操作系统其实掺杂了非常多的那个魔法啊，然后这个语言本身也不是安全的，这个相信大家也都非常清楚。那么另外就是我们也看到别的国外的一些高校或者说这个社区已经开始行动了，比如说在18年春季那个学期的时候，跟我们同步的斯坦福大学开了一门叫 CS1401的课，这个当时其实在那个知乎上已经有比较广泛热烈的讨论了。它就是可能是国外高校第一个比较知名的尝试用 Rust 来做操作系统教学的这样一个案例。那么第2个是一篇开源社区的博客，叫做 Writing an OS in Rust，这个是那个好像叫Philipp Oppermann，是一个德国人，然后写的一个从头开始教你用 Rust 写 OS 的这么一个教程，这个教程写得非常好。然后当时呢，我也是看了这个教程之后才就是起步的时候是基本上 follow 着这个教程，然后呢是从它这个教程的最后一节的那个代码开始继续往后写的，往后呢就是用 Rust 重新写那个 Mulcore 嘛，然后当时那个学期做这个 OS 大实验的课程设计，本来我是有一个队友的，但是那个队友没有干活，所以基本上只有我一个人在写，是大概用了半个学期的时间，把这个 Mulcore 大概是那么写出来了，勉强能跑。然后在后面的那个夏季小学期里面，又进一步的把这个当时叫 Rust OS 嘛 ，port 到了 RISC-V 上面。所以当时其实 Rust 工具链根本都官方没有支持 RISC-V， 我们是找的一个第3方的开发者，他自己搞的一个 DEV 的版本，那个工具链什么的都非常的不完善，包括跟 LLVM 对接什么的。所以我们当时2018年8月份的时候做出来，基本上应该是世界上第一个用 Rust 写的 RISC-V 的 OS 了。然后并且谢谢大家啊。那么第1年的
体会其实是万事开头难。大家知道，操作系统这个东西非常的底层，然后你直接跟硬件打交道，然后没有什么环境，一切都要靠自己。然后当时这个时候其实Rust 写 OS 还是一个探索的阶段，没有什么经验嘛。总之就是度过了一段比较艰难的时期。比如说这张图是当时 debug 的时候看那个 QEMU 寄存器，然后上面这张图是后来把它 port 到那个树莓派上运行的一个截图。这个是第一年。那么到了第2年的时候，19年1月份，我们把它改了个名字叫 RCore。然后呢，这个时候出现了一个新的任务，就是我们看到MIT 他发了篇 paper， 就是之前陈宇老师也提到的那个叫 Biscuit 的这个项目，它是用 Golang 写的一个 OS， 然后能跑 NGIX， 能跑 Redis， 就能跑一些比较实际的网络应用，并且它跟 Linux 比的性能大概是只有5%到10%左右的这个性能损失。那么所以当时陈老师就跟我们讨论说，能不能咱们这个 Rust 也跟它比一下，看到底是 Go 语言强还是 Rust 语言强。这个就是这个故事的背景。然后呢，为了做这个任务，这个任务其实还是很艰巨的。之前这个 RCore 是一个很小的教学的系统，那么要跑实际程序的话怎么办呢？当时我们就做了一个决定是，要改造整个系统调用，让它要全面兼容 Linux， 就是不对用户程序做任何修改，就直接来跑。然后这个时候又有一位传奇人物加入了我们的行列，他是那个比我小2年的一个学弟，叫做陈佳杰，我们都叫他杰哥啊。然后杰哥是一位非常传奇的人物，他的这个系统能力非常强。然后他加入进来之后，基本上用了一个多月左右的时间，自己一个人把整个 RCore 里面的网络子系统从下到上整个写了一遍。最底下是那个从驱动，Vert.io 的，包括 Vert.io 的驱动，那个 E1000的驱动什么，然后上面是网络协议站。这个协议站当然我们很复杂，所以我们没有自己写，用的是社区里面很知名的那个 Small TCP。那么在协议站上面是把它封装成了一个 socket 的接口，然后暴露出去，大概就是整个网络子系统。然后除此之外也还实现了一些其他的补充实现了一些其他的，比如说关于文件系统的功能。那么基本上到那一学期期中的时候，这个 RCore 就已经能跑 GCC 了，然后跑 NGIX、跑 Rust C 都能跑，很多的程序都能跑。但是有时候可能跑的不是很顺。然后这张图是那个杰哥在这个 Tuna 我们的一个社团上介绍他在 RCore 上面的工作这样一个talk。大家有兴趣可以上 B 站上、哔哩哔哩上搜索 RCore，唯一一个结果就是这个，大概2个小时左右，有兴趣可以围观一下啊。然后其实这个时候2019年4月份的时候，我知道我还参加了那个 Rust Asia 第一次在中国办的那个会，当时我是以听众身份在下面围观的。之所以没有上来讲，是因为当时忙着写这个 RCore，没有时间准备这个讲的内容。然后当时那个学期我是大4嘛，然后同时也是担任这个操作系统课的助教，来指导同学们用这个在这个 RCore 上用 Rust 写 OS。然后这张图是当时的那个题目的报告，题目的一个列表。然后顺便还就用这个 RCore 完成了我自己的那个毕业设计。这个是19年。然后到了今年2020年，其实还没到的时候，大概到19年年底的时候，我就已经感觉到 RCore 里面其实这么长时间已经积累了一些问题了。最重要的问题其实是说，由于这个很多同学们共同参与往里面贡献代码，这个 RCore 的代码库已经比较臃肿了。因为当时没有做就是当时我们 follow 的是那个 quick and dirty 的方法，就是不管什么设计啊，这个风格啊，一股脑的往里面堆代码，把功能跑起来就可以。但是这个时候基本上我们只有用一个 create 仓库放整个内核的几乎是所有代码，然后那个仓库里接近2万行吧，然后有些我自己都看不懂。除此之外呢，还有一些原因，比如说我感觉其实很多代码不够 Rust，就是
比较生硬的从 C 语言翻译过来的。另外就是我们也意识到 Linux 系统本身它作为一个有历史的红内核系统，它的一些设计也是有问题的，比如说那个 fork 其实对操作系统的实现者来讲是不是那么友好的？所以那个时候大概在19年秋季的时候，我们就盯上了另一个 OS 叫 Fuchsia， 这是 Google 相信大家也都听说了 ，Google 正在秘密研发的一款 OS。听说有传言说要取代安卓，但是到现在为止其实也没有正式的公开的发出来。当时吸引我们的就是它的这个微内核的设计。我们对它进行了一番这个调研，发现它这个微内核里面对于这个内核功能、内核对象的设计和划分其实非常的优雅。用它的这一套设计，其实可以用来指导我们到底怎么样去规划这个 R Core 的代码的设计。所以在19年秋季的时候，我们花了一整个学期的时间来调研这个 Fuchsia 里面的 Zircon 微内核，然后从今年的1月份开始就开始尝试用 Rust 来重写它的这个微内核。它官方是用 C++ 写的，当然里面也有很多的魔法。我们希望看看 Rust 能不能给它重写一下。然后就赶上了这个今年疫情，那么待在家里没事儿干，就只能整天的写这个 Z Core。所以从1月份一直1月、2月、3月、4月，基本上都在写这个东西。然后大概写到5月份的时候，我觉得写的差不多了。为什么呢？因为就是它 Zircon 的那个官方自带的一个 shell 已经能跑起来了，这个后面也会有演示。就是一个最基本的系统已经成型了。对，然后就是说我们还有一点就是我们为什么要再重写一遍呢？其实是因为再一次的这个从零开始的重写过程中，一方面我们可以比较激进的尝试引入一些新的技术，比如说我们会尝试在用户态来写这个 OS，比如说我们会尝试用这个 async，当时 Rust 的这个 async 的就是 NoSTD async 的支持好像还没有成型吧，然后我们是希望通过这些尝试积累的经验来指导重构这个原来的 R Core。这个是今年5月份我在知乎上就是发表了一篇文章，它里面简单介绍了这个系统的一些设计细节，然后欢迎大家来围观，就上知乎上搜索 Z Core 就可以。那么Z Core 最大的特点呢，其实就是在于它这个内核的设计，完全遵守了一个模块化的这个思路，然后能够灵活的组合。右图是它的整个的这个架构吧，算是，就是每一个方块是一个 crate， 是一个 Rust 的库。然后呢，这个核心是这个 Zircon Object， 就是 Zircon 微内核的内核对象。那么主要的内核功能实现在这里面。然后在下面呢，我们引入了一个 HAL， 就是硬件抽象层。然后在抽象层下面呢，我们分别对裸机平台以及这个 Linux 以及 macOS 的这个用户态的环境分别做了实现。那么这样的话，有了这一层之后，我们就可以完全在用户态跑这个 OS。这个对操作系统的开发其实是一个很大的颠覆。就是之前的话，基本上大家都要在 QEMU 模拟器里面或者在真机上去开发测试你的 OS，那个 debug 其实是比较难的。那么假如你真的能在纯用户态去做这些事情的话，那么很多现成的工具，什么 GDB 什么的，都可以很方便的使用。所以我们当时是做到了几乎是完全用户态的开发，并且是由单元测试来驱动这个开发的。另外就是在这个 Zircon Object 基础上，我们在上面一边是封装了 Zircon 的系统调用，然后另一边也封装了 Linux 的系统调用。所以这个其实是2个 OS 合在一起的这样一个设计。虽然它不能运行时同时运行2个程序，但是可以通过那个编译出来2个不同的 OS。然后这些加起来，当时写4、5月份的时候，大概总的代码行数是12000行，就还是相对来说是比较精简的。然后这个是
一个简单的 demo。哎，可以帮忙放一下右边的那个视频。右边有一个会动的视频。右边就是在 QEMU 里面运行这个叫做 Zcore 吧 ，Zcore OS。现在这个是 bootloader， 然后现在这个出来的是它一些用户态的东西，然后到这儿就进入到那个 shell 了，可以打一个 ls， 然后证明它是工作的。这边跑的是那个 Zircon 原生 Zircon 的程序，然后左边呢是在我的 Mac 系统下面直接通过这个 Cargo Run，来直接运行 Linux 的 Library OS。这边跑的就是原生的 Linux 的 BusyBox， 一些简单的命令也是可以用的。好，然后在第3轮迭代中，我们对这个代码质量做了特别的保证，就是这一些软工的方法都被引入进来了。就是我们在 GitHub 上用 GitHub Actions 维护了一个自动测试，然后每次提交的话，它会自动运行所有的这些，从这个 format 到 Clippy 到 build test bench doc 什么，全都跑一遍，然后必须所有项目通过之后，你才能 merge 到主线里面。这样，然后测试的话，我们还用到那个 grcov， 这是一个代码覆盖率统计的一个工具，所以每次你提交完之后，它都会给你一个报告说，你代码的哪些部分是被测试覆盖到的。然后最右边是一个集成测试，就是它 Fuchsia 官方Zircon 官方也有一些自带的测试，当然这些测试我们是放在 QEMU 里面去跑的，就是做一个全系统的测试。然后除此之外还有这个 CI 挂，就是在那个 README 里面可以有那个文档，还有这个覆盖率。然后就是在我们写这个 Rust OS 的过程中，用到了很多嵌入式社区的库。当然我们写的时候也会向社区贡献一些我们自己那个弄出来的模块。比如说这张图里面虚线框是社区的库，我们用到了。然后实线框其实是我们自己写的。最基础的是这个x8664，这个是那个Blog OS 里面他那个作者自己写的一个库，然后我们 follow 他的这个思路嘛，所以也写了 RISC-V 的库，ARC64 的库和 MIPS 的库，然后这边大家就稍微看一看，就包括像这些什么内存分配器啊，然后各个内核的各个模块，我们基本上也是能把它拆出来的都拆出来了。所以大家如果去那个 ArcOS GitHub 的 ArcOS 那个项目的首页的话，会看到大约有50个左右的 repo， 很多都是这些库。这样的目的其实是说，我们希望通过 Rust 它有很好的这种社区化的这个模块的机制，通过这个 Cargo。我们希望说能不能未来编写操作系统也能像编写普通的应用一样，你直接需要什么功能 import 一个库，然后通过几行简单的代码就能把它实现出来，不用这个重复造轮子。好，以上是我们就是 Rust OS 一些工作，然后接下来是我们对这些工作在 OS 教学当中的一些应用。早在2019年春季学期的时候，就有2位同学开启了这个叫 Rcore Step by Step 的项目。这个就是把当时的 Rcore 呢，从零开始，再自己实现一遍，并且配上文档。我们其实是希望那个学习那个 Writing OS in Rust 这种 blog 的方式，能够降低初学者学习的门槛。然后这个 Step by Step 后来迭代了也是迭代了好几轮，后来就叫做 Rcore Tutorial， 基本上1学期迭代1轮。基本上是这一学期的同学先去学习一遍，先根据上一轮的结果看着这个 doc 学习一遍，然后就会发现这个 doc 里面写的不好的地方，然后再去改进，然后再发布一个新的版本。基本上是这么每1学期迭代1轮下来的。然后
在今年春季学期的时候，这个 Arcore Tutorial 已经试点，就是作为一个实验性的基础课程实验进入到了进入到了这个课程里面，然后有25%的同学选择了这个 Arcore 实验。因为时间关系，大家就可以自己上这个网站去看。除此之外，我们还建立了这个 Arcore 的开源社区，就是暑期我们办了2个活动，一个是这个暑期2020，就类似于 GSOC 的这样一个活动，还一个是之前也多次提到的跟鹏程实验室合办的这个活动。然后这里是当时我们拍的合影，其实可以看到很多熟悉的身影，比如说这位是骆佳同学，然后这位是那个周鹤阳同学，他们都参与了我们的这个活动，然后也做了很有那个很多贡献。然后除此之外，我们还跟企业有过合作，就是跟蚂蚁金服他们的一个叫做 Ocrum 的项目，这个是在 Intel SGX 的一个可信执行环境中的一个 LibreOS，它其实跟 Arcore 非常像，所以当时就是基本上整个那个 Arcore 里面的 File System 文件系统部分都复用过去了。好，然后最后就是欢迎大家来关注我们的项目，然后也更欢迎大家成为我们的开发者。好，不好意思，我可能要拖一点时间，因为其实上面那个操作系统不是我的主页，上面那个其实只是一个业余项目。好，我这半年以来做的一个主页其实是这个 MadFS，小精悍的分布式文件系统。那么它有多精悍呢？它是一个拿过世界第1的文件系统。在上个月，就是11月的时候，我们清华跟鹏程实验室还有华为合作了一个项目，就是在他们鹏程云脑的一个超算集群上面，然后打了一个榜叫 IO500，这个是一个存储系统的一个榜。然后我们基本上是以这个7000分的成绩遥遥领先第1名，遥遥领先第2名，成为第1。当然这个一方面是因为我们这个规模大，但是规模大也说明我们这个扩展性好，对吧？那么这个就简单过掉吧。它基本上这个测试主要测2方面，一方面是文件的读写带宽，另一方面是元数据的 IOPS。其中这个元数据是一个比较重点的项目。那么这个 MadFS 其实是专门为打榜而生的一个文件系统，它什么都不要，只要那个打榜出来的分数。所以说呢，一切的设计以这个高分为准。那么它的设计原则非常简单粗暴，就是你一个文件分为元数据和数据2部分，然后数据部分给它切成块儿，然后做一个暴力的根据这个路径做一个哈希，然后发到后台的一个存储节点上面存下来，然后这个元数据用 RocksDB 存，然后数据呢直接就放到这个本地文件系统上面存，然后当时参考了一个叫做那个 GeckoFS， 就是国外的一篇论文。然后这个整个软件的架构大概是长这个样子。首先应用会发出系统调用，然后呢我们会通过一个叫 syscall intercept 的技术，直接在用户态就把这个系统调用拦截下来，然后到客户端里面把这个文件切片，然后通过 RPC 网络然后发出去，发到服务端。服务端呢就其实直接就存到这个 RocksDB 里面。那么边上这2列是我们用到 Rust 的一些库，其中最核心的是这个 Tokyo， 就是因为我们是一个高性能的存储的程序，它重度依赖这个异步的生态。然后除此之外就是这个 RPC， 一开始我们选了Google 的一个非官方项目叫 TARPC， 后来发现它其实性能有问题，所以就把它废掉了。废掉之后呢，我们就用这个一个叫 FlexBuffer 的，也是 Google 出的一个协议，就是一个序列化的协议，就自己做这个序列化。然后底层的网络通信呢是基于 UCX 库的。那么Rust 在这里发挥了什么作用呢？我截取官网上的2个关键词，一个叫做高性能，另一个叫生产力。
最重要的其实是生产力，因为 Rust 的生态非常非常的好用，所以其实主要是携程和序列化两部分。这也通过一些数据吧，表明我们其实这个没有写多长时间，然后这些是一些细节，就简单的过掉了。那个后面如果有感兴趣的话，可以再看或者联系我。好，然后最后这个是我们这个打榜的一个情况，其实非常的惊险刺激，因为那个集群在最后15天的时候才就位，留给我们基本上只有10天的调优时间。然后一开始的话，这个软件是有性能瓶颈的，一般都会有，所以只有200多分，就它的扩展性上不去。然后后来在那个跟华为的一些专家我们一起攻关，然后基本上是在这3天的时间里，我做了把那个 RPC 整个重写的工作，然后做完之后基本上那个就没有性能瓶颈了，所以就能够几乎是接近线性的扩展上去。一开始的时候我们用了32台，到最后的时候是用到了全机的512台，所以这个分数就上去了。好，那个这个是我们卖的 FS 临时的图标，因为因为那个同学们都说这个叫生气 FS， 然后呢，我们这个项目暂时还没有开源，但是未来一定会开源，所以也欢迎大家继续的关注。那么最后是一个非常简单的总结，就是从我个人的视角，跟大家分享2句话。第一是 Rust 是系统编程领域的生产力工具，在2021年了 ，Rust 已经不是玩具了，它真的可以干活了。然后第2句是 Rust 在操作系统以及存储，其实还有很多很多，包括 HPC 啊、分布式啊，其实都有很广阔的应用前景。但是呢，我们在高校里面作为学生是不可能有那么多时间精力来投入这上的，所以还要靠在座的各位产业界以及开源社区的朋友们来一起推动这件事情。谢谢大家。好，那个帮蚂蚁他们做一个广告，可以大家扫码进去，谢谢。非常感谢王润基同学带来的非常硬核的分享，也非常鼓舞在